保护。海底小纵队，海底小纵队与水滴鱼兄弟。这张照片上是我的弟弟宾托，真可爱。是呀、啊，这是我的哥哥皮果。啊，你和他特别像。是啊，这就是我了。哦，照片不错，皮医生。照得真好，伙计。这是我宾托、皮果、皮纳塔、奶奶皮蒂塔、舅舅皮皮、舅妈皮皮塔、表妹皮皮塔。哎呀，这么多亲戚，你怎么和他们保持联系的？很简单，我喜欢大家庭。我们都能彼此之间相互照顾。达西西呼叫，队长，你们最好尽快回到基地，这儿出事儿了，需要你来处理。我们这就来。这儿附近有个火山，看样子它要喷发了。火山？可我们明明在海洋的中心呢。海底也是会有火山的，皮医生。看，我们的章鱼堡就在这儿。火山的位置就在这下面，现在烫得吓人的熔岩和急流就在我们脚下聚集，马上就要喷发了。所有灼热的岩浆会一下子喷涌到水里的。哇，那岂不是很危险？的确很危险，但是火山埋藏得很深，我们在这儿应该很安全。我担心的是那些住在火山附近的动物们。是啊，队长。达西西，启动章鱼警报。海底小纵队去发射台。队员们，我们的任务是将所有的动物尽快从火山区转移出来。达西西、谢灵通，随时汇报火山的最新情况。遵命，队长。呱唧、皮医生，上舰艇。兔兔兔，开启章鱼堡舱门。明白，队长。我们应该马上就能看到火山了。擦亮眼睛了。在那儿。哇，谢灵通呼叫巴克队长。说吧，谢灵通。队长，火山温度在上升，岩浆也在上涌，恐怕我们没有多少时间了。明白了，谢灵通。我们必须马上疏散这里的所有生物，马上。大家请注意，请注意，我是海底小纵队的巴克队长，你们必须马上撤离这里，火山就快要爆发了。爆发！哎呀！跑，跑，我跑不快了。哦不，那个海胆跑不快了。别担心，我们会帮助所有有麻烦的人。穿上深海潜水服。呱唧，你来负责照顾小海胆，这个夹子能派上用场。好的。医生，用这个网把那些软体动物带回来，给你。明白。我会去帮那些藏在岩石里的动物。记住，队员们，绝不落下任何一个海洋生物。要。准备好了。海胆们，我呱唧来救你们啦！走你！谢谢你。啊哈，这有只海参，它看起来需要我的帮助。别害怕，我是来帮你的。哇，太酷了！救命，我们动不了了，因为我们蛤蜊天生就要附在石头上。别担心。如果你们蛤蜊不能离开这个石头，我就把石头移开。太棒了！放心吧，
还有一个软瘫瘫的家伙需要帮助。不好意思，可嘘，有个火山要安静。美味，我吃水滴鱼，水滴鱼不捕食，我们等着食物送上门。这顿午餐我已经等了好几个小时了，不能错过。哦，我是皮医生，我叫波波，水滴鱼波波，你可以直接叫我波波。波波，我不想打断你享受午餐，但是这座火山随时会爆发，你没感觉到震动吗？哦，我的确听到隆隆的声音，我以为是我的肚子呢。为了你的安全，我恐怕得带你离开了。好吧，但是我必须和我的兄弟们在一起，就是波波和波波了。我们三只水滴鱼都叫波波。波波就住在那边了。你好。还有波波，他住在很远的那边那边。你好。我们就是波波天团，一人波波，人人波波。皮医生，我们需要你的帮助，这儿有人受伤了。哦不，不用担心，波波还有波波还有我。好的，但是麻烦你们快点。没问题。哦，我的意思是没问题。哦，我的触手好疼。我乐于救助任何伤病生物。先把这石头搬开再说。你需要绷带。好了，完好如初。谢谢。靠着我，伙计，现在我们帮你离开这里。西灵通呼叫巴克队长。说吧，西灵通。快没时间了，巴克队长，我这里显示五分钟后火山就会爆发了。明白，西灵通。最后检查一遍，确保所有人都离开了。三分钟后再登陆与艇舰。好的，队长。巴克队长呼叫挂机，你负责的区域都清空了吗？是的，队长，全部撤离。哇哦，最快速度回到舰艇。皮医生，你的区域都清空了吗？是的，队长。哦不，他们还在这里。这是波波，波波还有波波。队长，在火山上还有三只水滴鱼没有撤离。我们马上过去，皮医生，快点挂机。哦，我这就来找你，波波和波波。但是你们好远呐、啊，波波，皮医生，我们必须马上带你和你的兄弟撤离这里。哦，我以为自己能办到的，但是我没有肌肉，我就像果冻一样，行动起来很困难。别担心，我们是来救你的。西灵通呼叫队长，你必须赶紧离开那里。马上就撤。皮医生，你来照顾波波。呱唧，你来照顾波波。哦，但还有一个波波怎么办？他就交给我了。海底小组队马上执行任务。哦，痒痒痒痒痒，这好痒。我们走。干得漂亮，队员们。波波和波波，海底小纵队把我们救出来了，太棒了，能再见到你们俩太好了。我们倒是想经常来串门，但是我们动一动实在是太难了。看看我们，我们现在都一起度假了。嘿，谢谢你，皮医生。没问题。
海底小纵队集合，呱唧，医生，行动，呱唧，能做动，速度，小萝卜，呱唧，启动海底报告，海底报告，海底报告。记住，水里们深哈西，是的，没错，明白。游击用了慢慢移，是的，没错。小翅走成故意肉，电话肚子很可惜。海底报告，海底报告，终日躺着饮沉沉，是的，没错，明白。都是食物，天上掉，跳起来。水滴鱼，水滴鱼，水滴鱼。海底报告，海底报告，任务到此结束。海底小纵队，小心，我们下次探险再见。